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陆。在这一个十月里，大陆找到和试玩了很多新的手游，并在这期的影片中介绍给大家。而这一期有比较多动作 RPG 类的游戏，像是采用了人气动漫 IP 的《我的英雄学院》《最强英雄》，以及打击感很不错的代号 RS。接着还有治愈系的放置游戏《亲爱的猫咪》，全新初音的音乐游戏《世界计划》，彩色舞台，脑洞大开的横版闯关游戏《炸弹机》，忍者少女的养成游戏《光影链接》等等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介绍吧。Kurt RS， 代号 RS。这是一款以镇魂街来作为题材，拥有科幻风格的动作 RPG 游戏。在这款游戏中，玩家的主要身份是镇魂将，为了守护冥界不被侵犯，展开了一段与恶灵战斗之旅，并同时寻找能够保护世界的神物。游戏拥有比较简单的操作，加上流畅的人物动作以及相当爽快的打击手感，整体的格斗体验是非常不错的。同时游戏厂商也有对原作的剧情进行了一点的改编，所以如果你有看过这部动画，那在玩这款游戏的时候或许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哦。另外游戏还设有各种副本以及地牢可以挑战，也有故事背景可供选择，高清的画质和丝滑的战斗效果，整体的体验都是可圈可点的。相比起一些同类型的游戏，本作算是制作得很有水准了，感兴趣的话就来尝试看看吧。My Hero Academia The Strongest Hero， 我的英雄学院最强英雄。本作由星源工作室开发，由我的英雄正版授权的新手游。虽然应该已经有人看过这部动画，但为了没看过的观众，大陆就简单讲述下游戏的剧情。在这个世界中，有着一个名为个性的超能力，一些邪恶的人利用个性在这个世界制造混乱和各种胡作非为的事情，而英雄这一职业也因此而诞生，为的就是要解决这些坏人。玩家们所熟悉的角色将会在游戏中悉数登场，也会重现动画中的各种热血场面。借着到了游戏的玩法方面，玩家可以操控这些英雄人物，体验到自由连招和爽快的战斗。每个英雄都有专属大招，可以在战斗中切换，同时人物动作的设计和战斗时的操作体验也是非常的流畅。虽然技能的特效不算太华丽，但是打击感还是很实在的，整体的游戏质感还算不错。如果游戏厂商能够将平衡性调好，再加上这部热血动画 IP 的加持，应该会吸引到不少玩家入坑的。Project Sekai Colorful Stage 世界计划彩色舞台。这是一款以初音为主要角色之一的音乐冒险游戏，游戏中除了有初音家族以外，还包括了其他五个乐团，他们都将以各自乐团的风格来演唱 V 家的歌曲。本作的故事讲述主角新乃一哥和初音在一个神秘的地方相遇了，并以想要一起唱歌为主题，所以玩家在游戏中将来回穿梭现实与虚拟世界。而在一般的场景中会以 Live 2D 来呈现 V 家角色，还有游戏的原创角色，在演奏时则是以 3D 建模呈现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可爱的初音跳舞哦。游戏中收录了多个 V 家歌曲，玩家可以选择要听 V 家原声版还是本作角色演唱的世界版，也算是诚意满满啊。游戏采用了常见的落下式玩法，玩家只需要跟着指示点击滑动或长按即可。另外每首歌曲都有五种难度可以挑战，除了主要的音游玩法，也包括了换装和角色养成等玩法。虽然初音在不少手游中出现过，但是以 V 家为主的音游还是比较少的，所以 Workaloy 的粉丝们千万不要错过哦。浮生妖会卷。这是一款使用了妖灵神话题材，玩法为 MMORPG 的新手游。游戏的画风是水墨风格，有着丰富的画面表现。在这款游戏当中有四大妖族的剧情，玩家除了能体验到丰富的剧情，也能玩到多角色的玩法，像是玩着孙悟空一段时间后就可以切换去其他角色，体验其他角色的故事剧情。另外还有个叫做大闹天宫的模式，其实就是大型 PVP 混战，只是大陆觉得这名字取得还真不错，相信也有很多人想要体验到电影或小说中的大闹天宫吧。至于游戏的世界观，基本是发生在大闹天宫之后，还有各种神话的玩法要素，
例如72变和各种法宝，还有可以让玩家变身的系统，让玩家在不同的战场或剧情里通过变身成为各种妖灵。虽然游戏藏了比较独特的画风，只是大陆觉得画质可以再好一点，整体感觉特别的新颖有趣，推荐给喜欢这风格的玩家。Abyss Blade 魔怨之刃。魔怨之刃是一款藏了黑暗风格，需要一些硬核操作的 roguelike RPG 游戏。游戏的故事背景讲述着，在这个世界中，有一个连接人界和魔界的深渊，每隔一段时间就会有一次魔潮，残暴恶魔的降临，导致了无数人类的伤亡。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出现了一个能够对抗这些恶魔的人种，大家都称其为疯魔人。你将作为被选中的疯魔人，跳进那有着无穷变化的深渊与恶魔对抗。因为加入了 roguelike 的玩法，游戏拥有非常丰富的装备套路，玩家需要慢慢的弄装备、学习技能和购买补血物资等，并进入到深渊的更深处。游戏并没有固定的职业，只要你使用不一样的武器，就有不同的技能给你使用。但最重要的还是你的操作，在与敌人或 boss 战斗的时候，稍有不慎就会直接升天，更别说手残的大陆了。在试玩的时候也是死了很多次，才将那只 boss 给打死。不过整体而言，这款游戏是非常值得推荐的，只要你肯花时间去干，就算不氪金也是能成为大神的。Bomb Chicken 炸弹鸡。会生鸡蛋的母鸡大家都知道吧，那如果是会生炸弹的呢？本作的脑洞相当的大，主角就是一只会生炸弹的鸡。这是一款从 Steam 移植过来的像素横版闯关游戏，你将扮演一只看似普通的自由放养鸡，但却拥有下炸弹的超能力，所以你需要在游戏中探索并找出 BFC 的快餐巨头以及他们那会令人上瘾蓝色辣椒酱背后的黑暗秘密。在玩法方面，你需要利用生炸弹的能力解开场景中的谜题，用像马里奥叔叔一样的方法踩敌人的头，或者用炸弹来消灭他们。另外你也可以叠加炸弹来到达更高的地方，善用各种技巧就能让你去到更远。在游玩的过程中，你也需要收集蓝宝石，这可以让你增加生命的上限。当然你也需要留意场景中任何可以炸开的部分，因为可能隐藏着秘密房间。大陆是觉得游戏的故事和玩法都非常不错，也很有趣，但对操作不太好的玩家来说，玩起来可能就会比较虐心。不过也没关系，多试几次一定能通关的。Elite Strike。这是一款现代风格的 FPS 游戏，游戏共有几种玩法模式，像是我们熟悉的团队死亡竞赛。这个模式共有两支队伍，只要其中一支队伍先杀死对方15次，就能获得比赛的胜利。而除了这个模式以外，还有一个非常搞笑的模式。这模式的玩法比较特殊，玩家需要拿着一只机枪，或者变成一只鸡去敌方战斗。就是说你可以在地图中获得将敌人变成鸡的武器，射中敌人就能将它变成一只鸡，而被变成鸡的敌人基本上就是只任人宰割的出身，将其杀死就能获得一分。但玩家需要注意的是，变成鸡后是有限时的，过了一段时间就会变回人类，所以记得要珍惜敌人变成鸡的时间哦。此外游戏还充满了各种武器和弹药，还有几个场景让你选择。若你想要有个变成鸡或追杀鸡的有趣体验，就来尝试一下这款游戏吧。Dear My Cat， 亲爱的猫咪。这是一款非常治愈的放置游戏，游戏藏了多边形画风，玩起来的感觉就像是之前爆红的深海水族馆，都是以清新治愈的画风为主。但是本作中的主角们则变成了猫咪而不是海洋生物，而且是用双脚行走的猫咪，真的是超可爱的。游戏拥有暖心的故事剧情，并且每个猫咪都有自己的小故事。那玩家需要做的就是发展这座空中岛屿，让更多的猫咪旅行者入住。此外每个场景都会定时生产金币，猫咪则是会生产爱心，这两种货币
都可以用于升级岛屿和景点，玩家就这样慢慢的升级，让岛屿变成名副其实的漂亮猫岛就可以了。空闲时就去寻找场景中会发光的点，可以获得各种道具，若将这些道具送给猫咪们，就能增加他们的幸福感哦。另外你也可以购买装饰品让猫咪们佩戴，而因为这是款放置游戏，所以在你离线的时候还是会有爱心和金币的离线收益。在忙碌了一整天之后，打开手机看看这些可爱的猫咪们，感觉心情就会立刻好起来了，猫奴们可不要错过哦。伊多拉 Fantasy Star Saga 梦幻之星伊多拉传说，这是一款经典的 JRPG 游戏，也是梦幻之星30周年的纪念作品。本作将以一片战乱的大陆凡多尔来作为舞台，在这里到处都充满了名为伊多拉的怪物，威胁着人类的生活。除了伊多拉之外，被封印着的灾祸之神黑暗法尔斯也即将复活，而你将与队友阻止这一切。本作采用了回合制玩法，玩家需要在每个战斗回合安排角色要发动的技能。另外游戏拥有两个阵营，分别是秩序和混沌，玩家可以同时组成两组阵容，并且可以自由切换。大陆觉得本作的例会都很精致，女主还是一个会非常害羞，如果戴上面具就会变成另一个人的反差萌设定。不过作战中的动画表现就显得比较普通，但是游戏的体验还是很不错的，也有自动战斗系统，只要干素材培养角色就好了，有兴趣的玩家可以来试试。光影链接，光影链接是一款二次元风格的回合制游戏，玩家将作为一名忍术导师，将这帮少女们训练到精通忍术，一起争夺忍者大师的最强称号。本作和一般的回合制游戏差不多，但比较需要注意敌人的属性，利用属性相克的元素来更有效率的消灭敌人。同时游戏全程以 3D 建模呈现，有着不错的视觉体验。除了主要的战斗玩法，游戏还有很多像是拍摄等特别的玩法，玩家也能和少女们互动，来增加对方的亲密度，让她有更多不同的反应。而这里很多美少女的游戏，当然就少不了换装和发型的玩法，让你可以为你喜欢的角色换个外观，感兴趣的玩家就来体验看看吧。这次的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在这10款游戏当中，大陆比较喜欢的就有《亲爱的猫咪》，是款非常休闲的放置游戏，玩着的时候感觉非常轻松，看着猫咪们就能治愈到你的心灵。还有代号 RS 这款游戏，那简单的操作、流畅的人物动作和非常爽快的打击手感，感觉当做一款解压游戏来玩也是相当不错的呢。最后如果你喜欢大陆的影片，可以给个 like 和 share， 订阅大陆的频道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也能到大陆 Facebook 的下载专页去看看。我是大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